哎，大家好，我是瑞瑞，谢谢大家。比赛压力太大了，就是最近新写了好多稿子交给编剧老师，他们看完我新写的，然后让我写新的，压力太大了，就随便聊一聊。我老家是东北的一个农村啊，但是我不喜欢农村生活，因为经济条件不太好。大家来的时候今天下雨了，对吧？你知道我们小时候连雨伞都没有。赶上下雨，家长给孩子披个麻袋就出去上学去了，这是真的。而且也不知道为啥，家长是不允许孩子在披麻袋的时候笑的。什么？这个什么破笑话？但是我喜欢。脱口秀完了，真的不太喜欢。还有一个原因，是因为在东北农村也度过了充满着迷信色彩的童年呢。小时候有一次发烧39度，家里找人给我看了一下，就确定了病因是什么支原体感染导致死去的亲人回来看我了。治病那个办法也非常玄幻呢，叫立筷子。有人知道对吧？找半碗水，在水里面立3根筷子，同时念叨死去的亲人呐，就念叨谁这3根筷子站住了，就是谁回来了。我在旁边已经烧的不行了，他们在那边是谁，迷迷糊糊，我以为家里按电话来了。是他舅姥爷呀？是他舅姥爷，你站住啊！他舅姥爷别打扰孩子了，孩子小啊，经不起折腾，你快走吧，孩子健康最重要啊！我心想，你还知道健康最重要呢？你但凡往我这边看一眼，就应该先过来把我嘴上的沫子擦一擦吧。哎，他念到我舅姥爷的时候，3根筷子就站住了，那肯定是我舅姥爷回来了，要不然你怎么解释啊？它总不能是在水的张力以及空气压强的作用下，让一个轴中心对称密度小于液体的木质材料就站这儿了吧？那也太荒诞了！我舅姥爷生前一点文化都没有，到那边当上物理课代表了。说实话，你念谁都能站住。你说是特朗普吗？真的也能站住。用这个办法给孩子治病，你想想太危险了。当天幸好是我们老师不放心我，然后来我家看我，幸好是他来了。他一进屋都懵了，说你们胡闹，然后一把抱起我说你得跪着心才成。真的，东北农村物质和精神2个层面都匮乏。就是我们的小学是一个危房，就那种东倒西歪的。大家看过太多那种站得笔直立正的，你们看过常年少息的房子吗？就这么少息，就这么站着。而且大家知道，它的顶棚是塌的，赶上刮风下雨会有那种砖头土块掉在顶棚上，特别危险。就是孩子在教室里面坐着，眼神里面充满了对知识和生存的双重渴望。后来我也想开了。就是砸到谁，这孩子就是没有读书的命吧？可能。真的，有一天是赶上刮风下雨嘛，然后他天气很不好，房顶噼里啪啦响。我们老师看着房顶也很无奈，他跟我们说那话到现在我都记得。他说：“孩子们，有机会一定要走出去。”还没说完，我们就跑出去了。那天之后，一群孩子站在雨里面，就看着原本少息的房子好像要蹲下了。我就想，为什么要过这种生活呀？你说孩子在学校上学，学校不应该是象牙塔吗？结果塔说风雨中。就是我有点真的不理解吧，不理解。朋友们，我今年35岁，我前35年就努力做一个事儿，就是走出农村。我非常努力，我想在城市里面生活。我希望我的孩子可以直接出生在城市里，他一出生就能看见高楼大厦、公交、地铁、预制菜，是吧？
都得有啊。因为我在沈阳生活，现在勉强凑首付买了个房子，就非常努力，现在在城市里算站稳脚跟了。然后我有一个女朋友，她家本身就是城市里的。有一次我俩聊天聊过一个话题，就是未来我们要过什么样的生活。她说她这辈子最向往的生活是去农村整个小院儿。我说excuse me。我说你要整啥？他说我想去农村整个小院儿。我说然后呢？他说围上篱笆，种点小花，整点苞米，养点鸡鸭。我说你说是不是去过我家？哎，他说他喜欢农村那种氛围，我觉得农村没有任何氛围可言呢。他开始求我，他说我求你了，咱俩回农村生活吧，咱俩回去吧。我说我努力30多年出来接你来了。这是真的，我不知道有没有人跟他一样，他从来没有去过农村，他太向往了。有一段时间我是拗不过他嘛，带他回了一次我们农村老家。出发之前开心的像个小麻雀一样，然后我俩出发了，随着车程越走越远，周围的山越来越多，他开始害怕了。我这么说吧，后来我递给他的水，他已经不敢喝了。中途我还接个电话，我说我们快到了，都准备好了吧？挂完电话，我问他，我说你怎么不开心了呢？他说你是爱我的是吧？真的就是因为那天走了很长时间，后来他也发现环境变化了嘛。他跟我说，他说你们村真挺破的，就我想过你们村破，但没想到这么破呀。我就赶紧安慰他，我说这个是镇上，还没到我们村呢。他说那你们镇上的标语写的挺好啊。我说哪个标语？他说那写着番茄是个宝，茄黄错不了。我说对，每桶茄黄使用约1颗阳光番茄，我都没有他阳光。什么玩意儿？农村孩子接个商务不容易，你们干什么？这都属于祝融项目，你知道吗？就是当天真的，我们走了好远嘛，最后来终于到我家了。但大家知道，你到一个陌生的环境，人的兴奋会大于紧张。一到我家就开始兴奋了，因为他一进大门看见院子里跑那个活鸡，到这我知道。这个叫溜达鸡儿，哎呀，溜达鸡儿真好。但大家知道，农村呐，民风淳朴，我妈也分不清这是夸奖还是点菜呀。那是溜达鸡儿最后一天溜达。第二天去我大爷家串门，他说：“你快看，大家有大鹅，你家都没有大鹅。”大家知道农村呐，民风淳朴，大爷家也没有大鹅了。那几天夸啥啥死啊！有一天啊，他们聊天，我妈跟他说：“他说感谢你选择了瑞瑞。”他说：“阿姨，你千万别这么说，瑞瑞特别好。”瑞瑞，我说你别夸我，别夸我。就是我为什么会带他回去？我以为回去一趟能打破他对农村的幻想。但没想到他去了一趟还是很喜欢，但我知道原因是因为我们只住了7天，就再住时间长一定会觉得不方便的。7天也是我的上限了，也是我们村的上限了。再住我爸就得进山打猎了。真的，现在我觉得现在出门在外嘛，很少再能回想起那个农村老家了，很少了。但是往往想起来的时候，都是我在外边不如意的时候，还有就是填户籍所在地的时候。朋友们，真的，我35岁，但我还比较感性。有时候我幻想过，就如果有一天我不管在干啥吧，突然就猛然惊醒，发现自己又回到了小学的课堂。然后我同桌会问我，他说：“你刚才怎么了？”我说：“我做了一个很长很长的梦，在梦里边我变成大人了，走出农村了。”也住上楼房了，但后来我们也不联系了。
他让我比较关心一个事儿，就是上初中我们用上新教室了吗？我说放心吧，小学毕业你就不念了。他说那我想联系你该怎么联系？我说那你就找半碗水。这家我认识。瑞瑞的索票通道开启。再次掌声送给瑞瑞。瑞瑞，你觉得你这个赛段和上个赛段相比有变化吗？我觉得这一场会比第一场的时候自信很多，会放松很多。尤其学姐炸成那样，我就彻底放松了，你知道吗？就随便讲呗，那就这种心态。然后就也感谢大家，我感谢大家的倾听，感谢。小雪那个，我相信要后边接的人是所有脱口秀演员的噩梦。我还想，哎呀，这个谁接谁倒霉啊，就一直在那儿焦虑。没想到你云淡风轻的就把这个翻到跟他不相上下的水准了，太棒了，真的特别为你高兴。哎，谢谢老师，谢谢老师，谢谢老师。我能再要求听一遍那个密度压强。来那段贯口，它总不可能是在水的张力以及空气压强的作用下，使一个轴中心对称解密度小于液体的木质材料在重力平衡点上正好站在那，就仅此而已吧？你说？可以练过啊！能走农村孩子的人是不一样，特别为你高兴，就是感觉我跟你说，所有的语言都是扁平的，无法形容我此刻立体的开心。我太为你开心了，你终于有自个儿的舞台了，特别。我知道这，因为从去年开始，大老师就说你特靠谱，但就是那个对，我知道，一直到今年，好歹是有一个表现，能让您两位也放心了，就谢谢您一直的支持。太好了啊！我特别就感觉到演员这种慢慢的累积特别可贵，因为我过去这一年，我经常会刷到你的直播。啊，您也会刷到我直播吗？我直播间总共就17个人，其中有一个是我，其中有一个会是我。哎呀，所以我特别高兴，就看到有人突然一下子是吧？把他那光彩散发出来，绽放的感觉太棒了啊！我告诉大家一个信息，瑞瑞算是广智发掘出来的。广智现在后悔了，有点后悔了，有点太厉害了。去年跟瑞哥一块演出，然后没有接住他，然后我又问他就是有没有节目找你，他说没有找他，然后我就把他推荐来这边，但他肯定还是他自己比较厉害。然后今天终于在这个舞台上证明他自己了，然后证明我的审美没有问题，就是。我想问一下，为什么最后夸瑞瑞的收尾是夸自己？我这个人就不要脸，我就是我就是我喜欢不行吗？张老师怎么回事啊？不行吗？张老师怎么回事啊？对了，这演出我多少有一点功劳，这是啊，不是我那个何老师，以您现在在脱口秀的地位，还有什么是不行的呢？没，您老师。我觉得现在最行的事儿，应该是大家一起来看一看瑞瑞的票数。好，校友团4灯全亮，瑞瑞需要有人发起挑战，还是瑞瑞难道又能直接晋级吗？请看。晋级了吗？晋级！哇！谢谢。瑞瑞292票直通晋级，掌声送给瑞瑞。